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钻手。本期内容我们依然为大家介绍一些处在早期且具有一定潜力的项目。在视频开始前，需要提醒的是，所有内容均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如需了解详情，欢迎移步至项目方官网了解更多内容。在 BearChain 生态中，一声 Hello 拥有多层寓意，它既是一声专属于熊家人广为流传的热情问好，也是 BearChain 独树一帜的社区文化的具象表达。此外，它还是 BearChain 生态中最大的 Meme 项目名称。作为2025年最不容错过的公链项目之一， Hello 是由 BearChain 最大的孵化器 HoneyGear 孵化的 Meme 项目。Hello 之于 BearChain 就像最具反传统色彩的创新公链与最扎根社区的 Meme 不期而遇。2月5日，Hello 宣布完成300万美元种子的融资 ，Framework Ventures、Olympus DAO 等一众机构参与。而今天 Hello TGE 拉开帷幕，里程碑将至，让我们从社区传播到生态集成，一起走进 Hello 成长为 BearChain 龙头 Meme 的爆款过程，同时探究其致力于成为 BearChain 生态的流量入口的进化之路。根据官方公告， Hello 将于 Rayman Finance 上启动 Rayman Launch 的社区销售，售价为 0.000069 美元，而根据其流通量来计算，其对应的 FDV 只有690万美元，远低于种子轮估值的1500万美元。对于社区来讲，能够得到早期筹码无疑是具有诱惑性的。本次社区销售注册时间为北京时间3月1日晚上10点，并在3月3日早上10点结束。Gacha 积分轮将于3月3日晚上11点开始， Overflow 轮将于3月4日5点开启。根据官方公告，Gacha 积分持有者可参与本次 Rayman Launch 社区销售。目前 Gacha 已分配12200多个钱包，包括 Rayman 和 Hungry Bear NFT 持有者及社区用户，详细规则参考社区内容。在 Rayman 预售结束后， Hello 将在 Kodiak 以相同价格开放交易。值得一提的是，即使你没有获得 Hello 空投，也没有抽中 Rayman Launch 的预售资格的话，也仍然有机会以690万美元的 FDV 价格在 Kodiak 购买 Hello。目前 Hello 的空投查询页面已上线， Hello 还开展了战队和 Hello 积分玩法、Meme 创作激励等活动，可以通过这些活动累积更多的空投筹码。而在 Hello 的代币分配中， Hello 承诺将 32% 的代币分配给社区，其中 31% 会用于社区空投。对于一个主打社区优先的项目来说，他这次的做法或许真的可圈可点。为何 Hello 具备 BearChain Meme 龙头的潜质？ Hello 这个乍看让人有点摸不着头脑的单词，其实就是 Hello 在 BearChain 社区的个性化表达。目前 Hello 已发展成为独属于 BearChain 生态的问候方式，甚至成为了 BearChain 官方都会高频使用的生态主流词汇。如果你熟悉 BearChain 社区，你会发现这样独特的能够赋予成员更强认同感和归属感的表达并不是个例。比如 BearChain 的 Beara 其实是 Bear， 拼写成 Beara 则是为了致敬加密世界著名的 Hold 拼写错误。BearChain 留言区高频出现的 Ooga Booga 则是一种模仿熊叫的表达。这些独特的表达也成为了 BearChain 生态项目起名的素材库，而由 The HoneyGear 孵化的 Hello 自然也成为了这样的起名方式。我们汇总了各大机构发布的2025年展望，发现 Meme 仍然是最被高频提及的词汇，让我们相信2025年 Meme 周期仍将继续。然而，以生态项目众多而闻名的 BearChain， 为什么 Hello 有机会成为生态 Meme 的龙头？一方面 Solana、Base 过往 Meme 爆款频出，虽然大放异彩备受关注，但他们也不可避免的更加内卷，更多目光投向了这个新上线的公链 BearChain。另一方面，在调动社区情绪形成病毒式传播方面， BearChain 一直遥遥领先，仰仗于 Bone Bears 打下的先天优势。BearChain 在生态诞生之后延续了这种社区优势，叠加 BearChain 联合创始人 Smokey 的抽象艺术，戴着熊头套出席各种正式场合，社区的价值认同感也来到了一个 next level。 通过这些我们可以看到 BearChain 具备发展 Meme 的先天基因，但目前 BearChain 似乎仍缺少一个一呼百应的 Meme。 而如果你身处 BearChain 生态，你会发现无论是社区共识还是团队背景， Hello 都颇具成为 BearChain Meme 龙头的潜质。 Hello 是 Meme， 更是核心收益工具。十分有趣的一点是，一般的 Meme 没有实际用途，而 Hello 却被广泛集成到 BearChain 各大平台和协议中。在流量入口之外， Hello 更旨在成为 BearChain 生态的核心收益工具。用户持有 NFT 资产，参与创作 Hello， 在社媒社区传播 Hello 即有机会获得奖励。这种模式在 The HoneyGear 孵化的一众项目中并不是个例。以 NFT 项目 Honeycomb 为例， NFT 持有者将能获得白名单、空投和其他的潜在收益，而这样做的结果就是Honeycomb 与多个熊链生态核心的项目达成合作，并为其持有者提供了 Steady Teddy 白名单、BearZoom 的 High Barrel 空投等丰厚的生态收益回报。此外 Hello 由 Proof of Liquidity 共识机制驱动，
它要求用户向特定的流动性池提供流动性才能获得奖励。换句话说，如果你想在这个网络中赚取收益，就需要实际参与到生态建设中，而不是简单的锁定代币。目前 Halo 已和 Berachain 原生的衍生品协议 Exponent、 杠杆交易平台 Gumi 在内的许多 Berachain 项目达成了合作，赛道包括 GameFi、MTFi、MinFi、DeFi 和 GamoFi。这种立足于真实参与的创新模式，为 Halo 带来了更优的流动性、更好的价值发现以及更可持续的发展模式，也帮助更多人了解 Berachain Proof of Liquidity 并积极的参与其中。在可以预见的未来，由于流动性的创新将是 Berachain 生态的核心主旋律，而作为高效的收益工具的 Halo 也将继续在各大创新场景中大放异彩。伴随着主网上线，更多目光汇集在 Berachain， 人们更倾向于在 Berachain 生态捕捉早期收益机会。Meme 是不容错过的赛道，在更深厚社区文化底蕴、更强社区共识、更深流动性以及更丰富生态收益机会的多重优势叠加之下，让我们与社区一起持续关注 Halo 的更多后续精彩表现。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钻石速递。如果你觉得我们内容对你来讲有价值、有帮助，欢迎点赞和收藏我们的频道。感谢大家支持，我们下期再见。